呢度係欣欣為 LibriVox.org 所提供嘅錄音。香港2007年9月，唐詩300首卷2第50首詩，聽懂大彈胡笳聲，兼寄與弄房給事。作者李頎。才女識造胡笳聲，一彈一十有8拍。胡人落淚沾邊草，看使斷腸對歸客。古樹蒼蒼烽火寒，大荒沉沉飛雪白。先忽聲言後覺雨，四郊秋葉驚戚戚。董夫子通神明，深山竊聽來妖精。言辭金粟皆應手，將往浮船如有情。空山白鳥散還合，萬里浮雲陰且晴。師孫錯眼失群夜，斷絕狐兒戀母聲。川為靜其波，鳥亦罷其鳴。胡孫部落家鄉遠，羅嗦沙塵哀怨生。幽音變調忽飄灑，長風吹林雨墮瓦。並泉颯颯飛木沒，野鹿悠悠走塘下。長安成年冬亦緩，鳳凰辭對青鎖門。高才脫略明與離，日夕望君抱琴字。讀誦完畢。LibriVox 嘅錄音都係公眾所有嘅。